流光一时。男儿志，英雄梦，岁月如书。江山浓，儿女情，历史如轮。风雨路，山水天，正气凛然。真英雄，心向百姓；真英雄，风威永固。承天地，无日月，千秋万载，光彩永存。真英雄，心向百姓；真英雄，风威永固。承天地，无日月，千秋万载，光彩永存。真英雄，心向百姓；真英雄，风威永固。承天地，无日月，千秋万载，光彩永存。真英雄，心向百姓；真英雄。千秋万载，光彩永存。二哥，作为良亲择梦而妻，王世充他并非明主，实在不值得你舍命保他。小弟也并非一定要你归降，只是不忍我们兄弟有一天会相残。我已经反隋朝叛离逆，如今再背叛我岳丈，我岂不是一辈子都背上不忠之名吗？就算我不计较，可我的孩子，他一生下来一辈子就会被人耻笑，有一个不忠的爹吗？书包，这种感受你以后会慢慢理解的。忠义两难全。如今我们各为其主，以后在战场上不用顾念旧情。现在我就跟大家击掌断义，来日相见，我们便是敌人。怎么了？如果连这都拒绝的话，证明我们以前不是兄弟，无义可断了。罗成，我就这一个妹妹，你一定要好好的待她。从此恩断义绝，告辞。二哥，哈哈哈哈哈！孟海公，快请坐。哎呀，孟兄来得真快呀！王兄，洛阳之战如何？惭愧，洛阳之战难于启齿。我那兵马不成问题，只是唐军有几员虎将实在是太厉害，很难取胜啊。王兄，据我所知，义薄云天小关羽单雄信是你的女婿吗？哦，属下只有这一员虎将。父王，
追杀李世民不成，请父王治罪。我就知道你功亏一篑，带那么点的兵马，怎么能够取胜？我是怕打草惊蛇，所以我才……哎，好了，这也证明你对朕的忠心耿耿。快起来吧。谢父王。你这兵器怎么回事啊？小婿不才，是被尉迟恭打断的。尉迟恭，此人这么厉害？据臣所知，唐军的一个黑面神就如此厉害，我担心加上秦琼和罗成，那我们洛阳将会全无胜算啊！哎，孟兄，你都听见了吧？王兄，这一点你放心，我带了2名将军过来。哦，白牡丹、黑玫瑰，见过大王。哎呦，孟兄啊，这2位弱女子怎能挡得住唐军大将啊？王兄，你有所不知啊，这2名女将善知男将之心理，曾战败过许多敌将。哦，这是……大王，我们姐妹一定会全力以赴，至少我们的兵器不会被人折断。你，既然2位女将夸下海口，好，那明天就请2位将军出战，迎战唐军。大王请放心，我们姐妹2人一定会竭尽全力，不负大王所托。大王，明日黑玫瑰愿请缨出战，大败唐军。好。唐贼，快派人出战！报，对方阵中有一个女将叫阵。女将，知不知道是什么人？不知姓名，只知和尉迟将军有点相像，皮肤黝黑。跟我一样黑？不会吧？是不是你表妹啊？有没有那么神奇啊？那我出去会会她。喂，我叫尉迟恭，你叫什么？别人都叫我黑玫瑰。我说黑玫瑰，我劝你不要逞能，女人应该在家伺候丈夫，这是战场，不是你们女人该来的地方。呸！你这蛮汉，别看不起女人。我苦习武艺就是为了让你们这些男人看看，女人可以照样上战场杀敌。什么嫁人弑夫，我黑玫瑰才看不上呢。还没嫁人呢，那我更不能跟你打了。你这么漂亮，我不忍心下手啊。你敢取笑我？看招！战！就打仗！黑玫瑰，别打了！少废话！我说的吧，你打不过我，还是别打了。你不跟我打，我叫其他大将跟你打。想走？我可舍不得你走。放开我！你这黑脸鬼！是天生的一对儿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报，尉迟将军战胜，已擒得对方女将回营。哦，既然擒得对方女将，为什么不送到帅帐里来？尉迟将军并未将那女将关押，而是将她抱入自己帐中，礼遇有加。你可曾看清尉迟将军将他抱入帐中是作何表现？天色太黑，看不到尉迟将军的表情，只听见他在唱歌。唱歌？程将军，哦，现在有一个重要的任务要交给你来做。什么任务？说媒。说媒？给谁啊？尉迟恭。正是。军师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二殿下，据我推测，尉迟将军今天在镇上的反常举动，
一定是对那女将动了心。如果我们促成这段姻缘，了得吗？果然是件美事啊，程将军，那就麻烦你。又是我，这是命令。但是我没一次成功过，次次都失败，为什么总让我去啊？哎，正是因为你有失败的经验，所以才比别人更容易成功。你就放心去吧，如果成功了，算你大功一件。哎，放开我！放开！放开我！你这蛮汉，我既然被你擒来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你把我关在这里算什么？我舍不得打你，更舍不得骂你，只要你高兴，怎么样都行。你说的，放我下来！我不让你走，在我心中藏了10多年的话，今天也不知怎么了，我见到你，我就特想跟你说。如果你想走的话，你也等我说完心里话再走，行吗？你此话当真？当然。也不算很好啊。看你有什么本事这么厉害啊！你来干什么呀？我来看看是谁这么漂亮，可以让你这么春心荡漾的喽。哎，黑美人呐，嘿嘿，很难得啊！这个世界上很难找一个和你这么一样黑的人呢。哎，你们2个很配的啦啊！哎，不如这样吧，黑美人，反正你现在已经走不掉了，是不是？不如你现在就嫁给他，一来呢，你可以不用死；二来呢，秦王又多了个大将。别商量了，我即刻回去交差。你说有多好啊？那我现在即刻回去准备了。放屁！这个泼妇的大人，你要干嘛？你现在跟他一起来欺负我是不是？欺负你不行啊！有种再骂一句试试，本姑娘不发威，你以为我是病猫啊？怎么不服气啊？不服气你再来，本姑娘打得你满地找牙，连狗屎都啃不动。还不快滚！找打呀！你们合起来！我走。谢谢你帮我。我看你是好人，看不惯他这样欺负你，所以就帮你喽。对啊，我是好人，是好人。你刚才不是有什么话要说吗？说吧，说完放我走。你知道吗？今天在战场上，我第一眼看到你，你那美丽的容貌，温柔的言语，端庄的举止。等一等，美丽的容貌，什么时候？就在战场上你骑马要打人的时候啊。那温柔的言语呢？那就是你骂死胖子的时候。哼，还有端庄的举止。就是你刚才踹我的时候，我的心都陶醉了。真的，在战场上，我又不想跟你打，又舍不得你走，我想把心里话跟你说。你知道吗？我没有念过什么书，我怕说错了让你讨厌我。你心里怎么想的就怎么说，我不讨厌你就是。哎，你知道，在我心里埋藏了10几年的对一个人的爱意，一直无处倾诉。今天见到你，我知道你是我一直苦等的。多希望我们天天在一起，一睁开眼睛就能看到你。无论你走到哪里，你可以不投降，但是你不能不和我做一对比翼鸳鸯。你说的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我今天才算知道，为什么会有人为了心中所爱，连江山都可以放弃。只要你一句话，我可以为你付出一切。
你嫁给我吧。真的？哎呀！我既然已经嫁给你，当然嫁鸡随鸡，归顺唐军。但是我表姐白氏还在孟海恭营，所以归顺之事千万要保密，否则她会有危险的。明日她定来救我，你千万不要伤害她，将她生擒回来，我自会有办法劝她归降。你怎么说怎么是，我听你的。你打了一天累了，先坐下来歇歇，我来给你捶捶背。看你这人五大三粗的，却比女人还温柔驯服。这样舒服点吗？这黑子，快放我妹妹出来，不然别怪我不客气。你妹妹都答应嫁给我了，你乖乖的跟我回军营，省得呀她惦记你。胡说！你怎么也是一名大唐之将，说话竟然如此无礼！看招，驾！哎呀，又要打，驾！放开我！御史将军要帮忙吗？不用，没你们事儿了啊。夫人，我把你表姐弄回来了。喂，哎呀，你怎么对我表姐这么粗鲁啊？我什么我？算了，没有关系的。表妹，听说你已经做了尉迟将军的夫人了。是啊，尉迟将军对我真心实意。我觉得呀，天底下再难找到像他这么一个体贴的男人了。表姐，你不如跟我一起投降大唐，那我们就不用分开了。投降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可是你我二人从小就有床同睡，吃饭同桌，而且什么东西都是一人一半。现在你不说一句话就嫁人了，还找到的是天下难得的好男人，你难道真的想把我留在一边不管吗？这也是啊，不过他人只有一个，总不能把他砍成两半吧？我们一直都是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的呀，为什么男人就不可以共享了呢？我倒是没有什么问题。过来！我还不过来？夫人，相公，你说该怎么办吧？你们俩都嫁我啊？是不是我不够好啊？不，你很好。是不是我不够好？你也好啊。那就定了，一人一半。照规矩，表姐睡左边，我睡右边。各位，今天晚上在我们军营里，为尉迟将军和2位黑白夫人举行大典。他们3人能在此兵荒马乱之中结此良缘，真是难能可贵啊！大家都是性情中人，就不要拘于世俗的礼节。来，大家举杯，今晚尽情的畅饮。来，喝酒！哇，你这黑弹头真厉害啊！你笨头笨脑，想不到还娶到2个黑白双骄，这么厉害！好啊，你程兄弟，你们家那位也不错，一个顶俩。这叫福气呀！你懂什么呀？不懂。恩公，你看，现在兄弟们已经成双成对了，而你还是一个孤家寡人，不如早点学学兄弟们吧。今天大家这么高兴，不如我们一起来跳舞吧。2位夫人，我们也一起去吧。好啊。
你在哪里？保佑我们能早日相见。来，坐。相公啊，你看人家黑白夫人都可以出战，为什么我不可以呢？为什么？我也是怕你有危险嘛。再说了，你的武功还真的没有达到可以出战的功力。哼，你就是不相信我，你不让我试试，怎么知道我不行啊？哎呀，你们小两口要聊回去再聊，现在呀，编舞跳舞去，走。白夫人，你真厉害，你是怎么当上将军的？是这样，原来我们姐妹二人在曹州啊，好打抱不平。后来碰到了孟海公将军，他呀在营中竟然让我们跟一帮大男人比武，结果没有一个人能赢得了我们。就这样，我们成了他的左右先锋啦。那如果我的武功和你不相伯仲，是不是我也就可以出战杀敌了呢？是吗？原来你也会武功啊！如果你的武功了得，当然可以出战杀敌了。这样啊，就没有男人敢瞧不起咱们了。表姐，你在干嘛呢？哎呀，你不知道啊，原来罗大嫂她也会武功，她也想作战呢。那好啊，你们组成一个秦营3女将，单凭你们的容貌，不用作战，敌军呐不战而败。你，相公啊，你听到没有？连尉迟将军都这么说。如果呀，我能和白夫人打成平手，你就应该答应让我上战场，可不许再找借口了。好，那还请白夫人手下留情。好说。哎，当心啊，冰冰！冰冰，冰冰，冰冰，罗大嫂，快叫军医！哎呀，怎么样，大夫？罗将军，恭喜恭喜啊！尊夫人有喜了。冰冰，你听到了吗？咱俩有孩子了。可是，这下我就做不成唐营3女将了。嗨，这个孟海公，他手下有2名女将，夸下海口，说利用男将的弱点可以取胜。你们猜结果怎么样？哎，这回可真是赔了夫人又折兵啊，连人都被人娶去做夫人了。你们说，这能不败吗？我们准备了一种秘密武器，所以才来晚了。什么秘密武器？现在，李世民帐下猛将如云，单打独斗必不是他对手，所以我们只有转而打阵型战，方有1分胜算。这样，他们个别大将的优势便会消失殆尽。好，朱灿，告诉我听。怎么没人敢出来打？投降啊！这样。别以为穿着这些鬼东西就特别能打。
我前方营被敌军冲破了。那程将军呢？没事吧？我没事。秦王，别说了，我都知道了，这完全不怪你，还是养伤要紧。程将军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我军何以大败至此？那个王世充不知道从哪儿弄来一支铁甲军队，我们的刀和剑根本伤不到他们。踏入我们的军营，犹如无人之境。我不信，哪有这么厉害？一定是你打了败仗，怕回来不好交代，故意渲染夸大。你们等着，我去会会铁甲军。尉迟将军，万万不可轻举妄动。依刚才程将军所述，此阵绝非你一人之力可破。如果贸然前去，只能白白送掉性命。军师，要不然让我一个人独闯敌阵，将敌阵引出。稍有不对的话，我可以马上撤退。你可在远处观望阵型，然后寻找破阵之策。看来这样，也不失为一种破阵之策。不，军师，还是我去吧。冰冰她刚刚怀了身孕，罗成现在不适合去。表哥，罗成。传令下去，立刻拔寨，退营5里。军师，我们并没有战败，为什么要退营？二殿下不知，此举可远离对方马队，避免在其攻击范围之内，对方兵马负重，无法进行远程攻击。在没有办法破敌之前，只能先避其锋芒。可是我们退营之后呢？我们总不能坐以待毙呀。现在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，先稳定下来，固守不失，再想计策吧。这样退营太窝囊了，我就不信真的无法可破。我不怕铁甲，让我出战，我一边把铁甲打破了。尉迟将军，我们都知道你天生神力，军营里要有100个人像你这样的话，敌阵早就破了。而现在敌人后甲，远可以挡箭，近可以挡普通兵刃，所以我们远攻不行，近攻也不能，只有挨打的份儿。王兄，唐军据我铁甲为例，已退兵5里。太好了！既然如此，为何不一直乘胜追击，直攻唐军中营，一举将其歼灭？你有所不知，铁甲虽然不进攻，而且士兵穿在身上，时间一长便会疲劳不堪。可是我们长此僵持也不是办法。我们若能将战线相应前移，便能直捣敌巢，全歼唐军。只可惜时间太短，我们只筑了10几套的重甲，而且铁甲军所用马匹也需十分健壮才行。我马上下令，制造1000套铁甲，从各地征集良马1000匹，就凭我们的势力，可以直捣长安，一统天下。到时候我们可以平分土地，各自为王。罗将军，哦，
你在这儿发什么呆呀？没什么。哎呀，太热了，这盔甲呀，罗将军小心中暑。哎呀，我不陪你了。哎呀，热死了。已经僵持大半个月了，再这样下去，不但粮草不济，连军心也会不稳。我更担心的是，敌人也闭门不出，再赶住更多的铁甲，增加雄师的人数。等他们准备好了以后，一定是步步紧逼，将阵线不断前移。到时候无论我们怎么退营，也于事无补了。难道就真的没有办法可想吗？臣倒是有法可守，但是无法可攻啊！我有方法破阵了。诸位将士，明日一战对我们关系重大，如果失败，那收复中原将会无望。之前努力会功亏一篑，所以，我们必须得胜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军师，下令吧。是。程咬金、尉迟恭听令。末将在。命你二人明日率领刀斧手，在洛阳城外1里布阵。是。贾抚顺，末将在。你率兵带同砍下的尖木，在刀斧手后面。另派4名副将率领步兵准备攻城。是。明日一战，以我挥旗为号，不可妄动。是。另外，明日大暑，让你们的士兵每人背1袋梨子，以备解渴之用。是。1袋不够吗？够了。于师兄，你看看他们，一个个快热得受不了了。哼，还是军师聪明，我们早做准备了。将军，天气这么热，不如让铁甲军分批喝水吧。好，传令下去，把水分给铁甲兵。来，喝水了，喝水了！来，来，冲！杀！冲！
儿臣愿意请缨出战。你一个人出战又有什么用？不是白白送死吗？为了洛阳，我就是粉身碎骨也在所不辞。不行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快备马，咱们一块逃走。那莹莹怎么办？哎呀，我的贤婿，莹莹我早就派人把她送走了，你还等什么？快走，走啊！父王，父王，你先走，我在这等着。那你怎么办？没事，走，快走。二哥，你别再执迷不悟了。王世充大势已去，你何苦再保他呢？不如归降我们大唐吧。你们少废话，想抓王世充，除非从我的尸体上过去。来吧，二哥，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得罪了。你们冲过去，切记不可伤害单将军。表弟，你快追王世充，这里我来对付。是。二哥，委屈你了。驾！王世充，还不下马束手就擒！劝你不要做无谓的抵抗了。王世充谢秦王不杀之恩，朱灿谢秦王不杀之恩，孟海公谢秦王不杀之恩。好了，你们退下吧。传，单雄信。见到秦王还不下跪！单雄信，你这么大人了，还懂不懂好坏？秦王对你礼贤下士，你还不尊不敬的？你少废话！哎呀，二哥，你的王世充都归顺了，我们现在归顺不算背叛呐。如今天下大势归降的话，我以性命担保，秦王一定会不计前嫌，对你委以重任。单二哥，秦王殿下，以民为本，以仁德治天下，这不正是你希望看到的吗？那你还犹豫什么？我并非犹豫，我意已决，你们不用再劝了。
相公。嫂子，嫂子，女儿，你来这儿干什么？还不快走啊！爹，我生是单家的人，死是单家的鬼。您让我走到哪儿去？嫂子，你还是劝二哥归降大唐吧。相公，大局已定。为了我腹中的骨肉，你就听我一句，降唐吧。但是我在关帝神面前立下誓，我不报杀兄之仇，我誓不为人。如今被俘，要杀要剐随便，但让我归降李渊这个狗贼，我怎么对得起我死去的兄长？秦王，你单将军，市民替家父为误杀令兄之事向你赔罪了，希望你大人大量，不要固执于此事而弃天下于不顾。难道你就真的忍心为了一点误会，抛弃夫妻之爱、兄妹之情、兄弟之义吗？死有重于泰山，轻于鸿毛。我能败死在众兄弟手中，我单雄信死而无憾。战乱纷飞，人间冷暖，儿女情长，富贵梦，有谁知？苦海无边，情窦初开，千金一朝好梦却难圆，沦落风尘，泪洒千年，苍天恨。道是红颜多薄命，还忆当年，再续情缘，愿天下永太平，在爱已绵绵。美好姻缘苦难全，追忆当年，要续情缘，愿天下有情人在